好，主播各位观众，民进党将在9月24号盛大的举办党庆，当天不只会封街，还会办音乐会及市集等等。那么在今天早上，他们也召开了记者会，说明相关的细节。也可以看到呢，国务卿是在这里带动唱他们相关的一些应援曲的部分。现在看一下现场画面。那在这一次的党庆当中，他们也特地准备了相关的文宣小物，包括是像棒球加油队的这个加油棒，上面写的就是挺台湾，另外还有一个扇子呢，上面也写了相关的政绩，还有一本小册是把民进党的执政政绩都写在了里面。而这一次他们整个活动的风格走的就是棒球风，也呼应了赖清德竞选的主轴，希望说这一次能够打破以往悲情的观念，走的就是活力风。以上现场真情形，先把时间交换棚内，立刻下载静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